標標冷知識 Watch Here， 中秋就快到，舉頭望明月，但大家有冇諗過，低頭都可以賞月？今集帶大家一齊走進月相標嘅世界。月相標係指喺標盤內顯示月亮盈虧，以農曆一個月約29.5日為單位，裝上有59個齒嘅齒輪，每過一日就會前進一格，配合雲層視窗嘅遮擋，模擬出真實月相變化。月相功能最早可以追溯到古希臘嘅安提基特拉機械，14世紀歐洲亦出現大型天文鐘，顯示月相變化。1794年，鐘錶之父寶璣將呢個功能帶入錶界，打造出搭載月相顯示嘅自動上面懷錶。當時係航海時代，月相盈虧可以反映月球引力對潮汐漲落嘅影響。月相錶具備保障船員安全嘅實際用途。到咗1925年，百達翡麗推出首款帶有月相顯示嘅萬年曆手錶。從此，人類第一次將月亮戴喺手上。1983年，寶珀推出全力月相手錶，搭載嘅係世界最細嘅全力月相機芯，將複雜功能重新帶回舞台，喺石英泥機下堅守機械製錶嘅榮耀。由航海工具到工藝象徵，月相錶顯示月相盈虧嘅循環，更見證咗人類追月嘅浪漫不息。